Thank you.
超准吗？到门脚撑出去了。这都没差你啊。没去无，你啊等下送到我搭去啦，啊无会无清楚啊。无台啊，哈，无台拖船啊，无台啊。伊无咧载到二十，伊讲载到十五就停啊。安尼啊。伊载到二十会超过迄个国际水标线。哦哦哦。你得看咧，叫做保鲜袋啊。迄足大只诶，迄毋是安尼尔。伊这船安尼甲徛起来，甲八十五十公八平方。四百公尺。系啊。对付这款的都还是要出动啊，侪只啊。半空烧火土，看咩啊土啊嘞？这个还好诶，尽量出动八只诶。八只。八只冲出来诶，啊冻未着，冲到外海。迄是因为六只，伊要右转停阳明那边，啊伊若停伫长隆那边，就六只出来啊。要八股里面。水线已经无去啊！你再几卡？两万卡。再两万卡吼。实际是20388，两万空三百八十八卡。这个工运费吃袂大只，共批的，上头那租的，哎，在遮拢租的，租的，哎，咱们差不多下下去看卖啊，拍看看会不会模糊啊？哎啦，开一个迄个。
你开一个 HDR 就会使啊。伊个色个大概就差不多。诶，暗时啊，看真正几只，几只青笋笋，敢一百块尔。
他那个系列的我都拍完了。哦，所以你很喜欢看过船就对了。对啊，啊，尤其是这么大的。那边有一艘五万二的那条船要停到明天19号早上才要出去，他跟他的进港就重叠了，所以他就没有办法，就要改在这边停。哦，停在这边然后就开始掉货柜这样。对，他这个现在靠泊过去，到他整那个桥是方向来8点了。现在从我的镜头上消失，这样子。还很久嘞。它靠泊你看不到啊，它靠泊那个很久，那个1个小时。对呀、啊，这个至少还是半个小时到1小时。它靠是停到大概位置，然后再用那个船去慢慢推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是这样子吗？对呀、啊。是哦。它不能自己靠岸呐、啊。它、如果靠岸的话，它加速会撞到那个码头。而且他后面还有一艘船、欸、有一艘小船。我说难怪是不是追捕的，因为跟找到对了。而且伊这乔治基一次都给那个都是六架乔治基在做，因为那大船呢、啊。23的，啊，最低是22的，这个22的，哦，啊，那个23的还多了好几排。他有来过台湾吗？有啊，有。啊，但是要拍要快耶，因为他七月的那8条就会改航线了，是，就没有要进来了。你好厉害哦！他现在要搜寻长龙